你身上味儿真香。啥味儿啊？就闻了就想睡觉，我想吃牛蹄筋儿奶。不是吃牛就是吃羊，咋那么败家呢你？哎呀，那谁家还不吃点肉了？你就光骂我。这个得去买吧，咱们家牛不能杀。奶，我不要你的钱，我有招。你等我一会儿，咱俩吃牛蹄筋。你们都看着了吧？是奶奶想吃牛蹄筋儿。姐，哎，你咋来了呢？我想吃牛蹄筋。哪有牛啊？我看那垫子上不都是牛吗？那不是俺家的。哎呀，哎，姐，我让你看，给你看看。啊，哎，这可是好东西。牛不咬，牛马抓着你就宰。我用了一颗牙换了一匹马，走，咱们宰马去，今天吃马蹄筋。你咋又来了呢？听说你宰马了，这不来帮你干点活吗？你那是来帮我干活的。你看我炖了四个半小时，看看软烂脱骨的，我给你找块肉啊，奶奶，这一块。咱这马蹄子烂乎吗？我奶奶都85了，必须得吃这烂乎的，我炖了四个半小时呢。这玩意儿跟果冻似的。来，走，耽误我吃蹄子，等着，少喝点吧，冰凉的。养鱼呀，整了，该吃吃，该喝喝，遇事别往心里搁。这小味儿，嘎一下就上去了，非得找着一个大哥能陪我喝两杯的，我就不信了。要命的吗？不是你们，我酒精过敏。哎呀妈，你多大的酒量啊？你能喝了吗？你喝点酒料不吧？加鸡蛋，白酒加鸡蛋。哎呀，哎呀，真喝呀！哎呀，东北大猪蹄儿呗，这是。哎呀妈，又那大葱也辣，酒也辣，真吃真喝呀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大耳朵都咬啊！哎呦我的妈！配海鲜不能中毒啊！我操！哎呀妈，真干了，那男的也干了。这家伙够意思啊！不要再喝了。